届了，已经举办着的这个龙狮节启动礼。那非常久违呢，我们可以在疫情之后呢，跟这么多熟悉的面孔再次见面，聚在一起呢，做一件我们心里面最引以为傲的事情，也就是舞龙舞狮。其实我们不只是在马来西亚，也在非常多的国家，我们有在美国、在英国、澳洲、中国、台湾、越南、新加坡等等的国家呢，都有举办过我们这个世界龙狮节。那我们这个第五届的马来西亚龙狮节呢，其实是中间有暂停了两年的，因为我们是2017年开始主办到了2020开始的是第四届嘛，那2021年和2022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停摆了两年，非常的遗憾。但是呢，因为今年我们疫情差不多要过去了，我们就卷土重来呢，在这么美好的日子呢，跟大家重新举办我们的马来西亚龙狮节，所以可以把这个掌声送给我们的筹委会的现场各位吗？非常感谢他们举办，让我们这次第五届的马来西亚龙狮节如此的顺利，也非常感谢你们的莅临呢，让今天的日子变得更加特别。我们也非常感谢我们Lalaport鼎力相助呢，让此次的活动更加的圆满。而我们今天呢，因为是龙狮节的启动礼嘛，将会带来一连串的演出。但除了今天之余呢，我们也会在1月8号、15号，还有2月5号，也就是元宵节，会举办更多的活动。所以，如果你们是对舞龙舞狮文化有兴趣的呢，就可以出席1月8号，我们会有那个幼狮比赛，也还有工作坊。所以，如果是带小朋友的，然后是想要了解龙狮文化呢，就可以在当天下午2点一样来到我们的Lalaport来参加幼狮比赛，还有我们的工作坊。现场呢，可以让小朋友们上色，体验一下龙狮文化的有趣之处。当然在1月15号呢，我们也会有我们大会演，就是我们的龙狮瑞兽大会演。当天呢，一样会看到非常壮观的场面，就是各路狮团呢一起为大家带来最精彩的演出。而在2月5号，也就是元宵节当天呢，傍晚5点开始，我们的龙狮巡游闹元宵就会在各路呢开始巡演，最后来到Lalaport这里跟你们一起庆祝元宵。我觉得呢，说到舞狮，大家最先想到应该就是求平安、求福气，或者是祈求神明的保佑。那我觉得，辟邪啊、驱鬼，这些都是我们对舞狮最基本的认识嘛。但除此之外呢，其实舞狮是我们国家文化的这个遗产。除此之外，也有中华那个文化里面非常伟大的精神积淀。而舞狮是非常值得你我骄傲，而且申请去维护、敬畏的一门表演。我们的舞狮呢，其实现在都非常的专业，我们除了有设立一些专业的训练呐，也有学校呢是有开兴趣班呢来帮忙维持我们舞狮的这个文化传承。好像我们可以看到很多舞狮都是不同的颜色，其实不同的颜色都有不同的寓意。比如说我们黄色的这个刘备狮，它象征着仁义、王家贵气。那红色的话呢，其实就代表关公狮，是有忠义、财富还有胜利的寓意在里面的。黑色的醒狮呢，其实就是代表着张飞狮，有勇猛还有霸气的意思。所以其实舞狮的每一个设计、每一个动作、每一个颜色本身呢，都有不同的意思。所以我们知道的这个舞狮文化其实非常的博大精深。有人说舞狮文化它是一门运动，或者是说一种文化底蕴，更多的人是说它是一种表演艺术。那我知道很多人呢，不知道我们的舞狮团呢，他们的来历如何。其实正如那一句，台上一分钟，台下十年功。我们的舞狮团呢，都是每一天不间断的进行训练，然后有系统化的培训、系统化的教练政策等等，才可以训练出今天的这个成果。所以待会儿呢，他们出场表演的时候，请你们给他们热烈的掌声来欢迎他们。那我们话不多说，现在即将请出的呢，就是我们的狮团们为大家助兴。那待会儿大家答应我，看到我们的狮团出场的时候，记得要为他们献上最热烈的掌声。那大家准备好迎接我们的狮团了吗？准备好了 ，OK。好，那大家现在用掌声邀请我们第一组出场的狮团，就是马来西亚神龙体育会带来的大龙表演，有请。
baby 赖眼幼师表演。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可能最多50团一起出席的这个日子了哈。我们也请我们的筹委会呢可以往中间靠拢，还有我们Lalaport的负责人李丹先生，来我们请我们所有的这个村会的负责人呢都可以跟我们的舞狮们来一张大合照，纪念这个特别的日子。让我们来看看我们8号的工作坊。那我们请所有的摄影机就位，我们即将要跟我们的负责人和我们的舞狮团呢一起拍一张大合照。祝大家新年快乐，兔年行大运，谢谢各位。